那今天给大家介绍我们新款的83频道大频道的磨豆机。我们这个新的带称磨豆机能做到精准把控、高效适配以及耐用维护。那这款磨豆机呢，它有3个更新的功能。首先是它微米级精细调节，搭载了83频道以及无极调节。 屏幕实时显示它的刀盘的间距。其次是双模式定量加持，它支持称重模式以及时间模式自由切换。最后是智能检测校准，内置了刀盘间距监测功能，实时感应刀盘之间的研磨度。称重传感器支持精准的校准，确保研磨重量误差控制在正负0.3克左右。好，我们如何校准带称磨豆机？ 我们长按这个键，进入设置页面，点击设定，然后称重模式，称重校准，输入123，密码是123，然后点击确认，然后清洁好这些卡环这里，清洁好这里，然后点击下一步。我们先把手柄重量先称一下。 显示的是530.5，然后我们再放到机器上去称重，归0。我们刚称了手柄是530.6克，然后我们放上去，点击下一步，然后这边输入砝码，输入手柄的重量530.6，确认，然后下一步开始校准，然后校准完成。 那现在我们就可以放豆子进去测试。现在是没有豆子的，我们把豆子倒进去。OK， 然后这是放上。看准确度是达到0.1，然后我们再测一次。可以看到整个测试它的精准度是很高的，误差只有0.1克。 然后我们换成单杯测试一下它的精准度，14克。我们把手柄放上去，可以看到它是很精准的，基本误差就是0.1。可以看到这个数它是微米级的，然后我们这里是无极调节、极细调节。 我们这款磨豆机呢，它是专业适配商用场景的，因为它搭配了1.1 kg 的大容量豆仓，以及它的电机的转速是能达到1650到1750转每分钟，研磨效率高，满足商业连续储备的需求。还有它支持双配方快速切换，支持2种预设配方储存，一键切换不同研磨参数。然后它还有一个灵活安装操作，称重支架可以自由调节，适配不同规格的咖啡手柄，安装拆卸非常简单。整个机身呢，它是采用了全金属设计，稳固不易摇晃，原刀盘耐用耐磨，有效研磨约5万次，大概就是950公斤的咖啡豆，寿命是很长的。然后它还有 搭载了安全防护措施，具备过热保护功能，多重电器安全设置，然后还有防水、防触电功能。最主要的一点是它易于清洁维护，豆仓和接粉盘都是可以简单拆卸，支持湿布抹式的。我们可以看到主界面清晰显示研磨粗细、重量以及时间、配方等关键信息，操作也是非常直观，直接点击就可以进行。
然后它还有一个界面，还有一个2分钟无操作自动保存并返回主界面，避免参数的丢失。然后咖啡豆的还有一个咖啡豆，它内置有一个挡片，更换豆子时可以锁定剩余的豆子，减少残留混合。豆仓有一个保护机制，拆开豆仓之后，机器就无法再进行运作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界面是非常简约的。然后怎么进入设置模式呢？长按右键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单杯双杯设置，这个是单杯选项，选14克，调整上下调整，然后选双杯18克，再确认返回。我们这款定量称重磨豆机就介绍到这里了。